Hello，大家早上好啊！今天2月3日啊，做一做盘前的一些新闻。盘前呢，主要是医药企业的财报啊，主要是默沙东和辉瑞啊。其实两家的财报都还不错啊，但是这个辉瑞呢出了一些小故障啊，出了些什么小故障？这个指引业绩虚胖啊，指引有点骨感。辉瑞这个公布营收175.6亿啊，微超预期，但是股价重挫。核心逻辑呢在于增长动力彻底断档啊，就是新冠红利的这个新冠红利的脚踝斩啊，尽管新冠疫苗 Q4 销售业绩略超预期，但口服药营收仅2.18亿美元啊，这个同比暴跌了超过2%。市场认为呢，这部分业务已经从现金流变成了负资产。本来呢，这个新冠这种东西已经过掉了，对吧？这个在炒这个冷饭，它确实也难炒，也炒不动了但是辉瑞还有其他东西啊，可能就是这一波东西呢，这一波这个新冠的这个红利呢，反正一直持续在发酵啊，就是老过不去啊，就是市场总在纠结这方面的业绩啊，这个我也非常的很郁闷，很看不懂啊。其实业绩很不错的啊，这个股价又被打得稀里哗啦的反正辉瑞我是比较看好的一只票，但是今天又被啪啪打脸了好吧维持2026年营收595到620亿美元的指引啊，这意味着在未来1年的增长几乎停滞。然后专利强与研发风险啊，明星抗凝药这个 Eliquis 将在2026年面临专利到期啊。虽然斥资收购了一些减肥药领域的东西，但是目前在这个 GLP-1 赛道反超礼来和诺和诺德的这个可能性是不太可能的啊。这种不确定性引起了一些抛售啊，所以早盘发完之后呢，辉瑞有点跌。其实说一说这个辉瑞的逻辑吧，辉瑞其实横盘横了2-3年了啊，这个然后呢，其实为什么看好它，是因为它现在在拼命的砍成本啊。我不明白为什么市场现在这个疯掉了，就是老在抓这种过去的一些东西啊，不管吧，这是市场归市场的事情是吧？我觉得它迟早是要爬起来的，迟早是要爬起来，也就是今年怎么也会起来吧，因为我跟辉瑞这支票跟了3年了，我不觉得它有任何问题会导致这样，而且所谓的暴跌也就跌了5个点，这个开盘之后会不会拉上去，这还不好说啊，这我觉得不太现实啊。它业绩还不错的，这个指引营收是没有太大变化，但是估计 EPS 会比较好吧这是我的一个看法啊。然后默沙东呢也是青黄不接啊，就是 Q4 营收164亿啊，经调整后EPS 2.04，均高于分析师预期，但是这个它的这个Keytruda 表现依旧稳健啊，销售额增长了7%到83.7亿也是因为指引不好，就是这2年基本上都是指引在拖累药企啊，这个没有办法。好吧，这是现在的一个状况。然后呢，整个消费股呢今天Pepsi 这个百事可乐也发了，百事可乐呢基本上也是微超预期，也还 OK。剩下呢我们说一说其他的事情啊，其他的事情呢，这个首先第一是SpaceX 又合并 OpenAI 了，合并之后呢，反正马斯克有他的想法是吧？至于他要怎么搞呢，我们也不知道反正这个太空算力吹来吹去，我是不太看好的，因为整个大家老看我节目的朋友也都明白，我对整个 AI 产业现在整体就是这么样一个认知啊，我不觉得他能干出多大的事情来，写个代码写的坑坑巴巴你让他写2个函数，写2个类是 OK 的包括这个 Cloud 我也用也是还 OK 的。你让他做个架构，简直就是一坨屎bug 制造器我是不觉得他能替代人类程序我这种只是半路出家的你要说那些真正的架构师，那些真正做全站的，那是另外一回事情我这种半路出家的，我都不觉得他可以把我干掉，至少在架构方面他是干不掉的或者在程序的这种创新方面不叫创新，就是真在写一个大的 project 的时候，你是用它最多把你当个低级的中低级的副手帮你写写函数写写类你让他做架构基本不可能是这么样一个情况我是然后持续对这个东西也是不太看好的。你就是再把算力送上天，你底层的逻辑不变没有意义这完全就是好吧，我不想说这个事情了。关于 AGI 这个事情呢，反正我一直是站在杨立坤这个阵营的就是我觉得就是不太现实，而且现在所谓吹的 AGI 也好，这种太空算力上天也好，他妈都是为了吹估值，没有他妈一点真实的东西。你送上地球轨道，你干嘛不把它直接送到太阳里去，对吧？这个是就是说句跟比较过的话你送上去谁去维护出了问题还要送个人上去维护是吗？这个成本算不说了，我不去考虑这种东西，反正人家爱吹牛逼。这个牛逼吹出来有人爱信那就信着，对吧？这个没有办法。就像 SNDK 现在这么着疯涨，我觉得结局也就是黄金白银。昨天看到一份报告说 SNDK EPS 干到90块钱，这怎么突然有种财务造假的感觉这是我自己在看这个东西，好吧然后说到黄金白银呢，昨天这个黄金白银呢又全线反弹反正我呢是周五抄了点底昨天没怎么动，今天又涨回去了，也还不错反正抄个小波段呗你说这波跌完了吗？我觉得没有这波大概率是没跌完，还得往下走反正一会儿开盘看看情况，差不多这个反弹的仓位该去掉了然后再说吧好吧。然后提醒大家一下，盘后有 AMD 的财报，明天早盘前有小非农，明天盘后有 Google好吧，就先说到这里祝大家交易顺利拜拜，盘后再见。
野生量化交易员，专注美股交易，独立客观，用数据拆解市场。关注我，一起掘金美股。